淡糟鲜竹蛏，这道菜以海鲜珍品竹蛏，配以闽菜调料糟，色调之美，风味之佳，被人们誉为闽菜中的经典之作。主料选用鲜竹蛏750克，西兰花、姜、葱白2克做辅料。调料有精盐1克、白糖10克、红香糟15克、味精3克。绍酒10克、湿淀粉10克、芝麻油5克。首先将竹蛏从中间片成相连的片儿，葱切成马蹄形的片儿，生姜剁成末，锅内放水烧开，然后下入西兰花焯熟，捞出以后控净水分。锅内放油，加精盐、味精，放入西兰花进行煸炒入味，然后装入容器中。水中烹少许料酒，然后将竹蛏下入锅中焯水。捞出后将水沥净。锅内打底油，下入香糟炒香，加料酒，放白糖、精盐、味精、
然后用湿淀粉勾芡。倒入竹蛏，煸炒几下，然后装入码有西兰花的盘中，这道菜就做好了。做这道菜一定要掌握好竹蛏汆水的温度，香糟要煸香煸透。炒竹蛏出锅一定要快，它的特点是颜色淡红，质地脆嫩，糟味香醇。